母娘道哈，当然是洪师傅说的母娘道啊，没有名堂啊，是一个随和的东西哈。那以前有很多的公坛啊，包括一贯道啦，包括怎么样的组织，但我是觉得说我们只是交心啊，我们只是共同的在做朋友啊，毕竟啊。那个新的东西啊，新的东西我们必须也要了解啊。我现在要讲第二个部分就是灵学母法还有那个修道这些东西是新的啊。那个讲灵，要佛经看到灵这个字，我看觉得很难的啊，觉得很难的。2500年来。佛经要看到灵这个字，老实讲很难的啊。那多多少少，洪师傅会用一些批判的角度来看啊。你说佛经2500年嘛啊，事实上是那个释迦牟尼佛死掉500-600年以后，开始有人在写佛经的啊。也是2000多年啊。但是我要说的是，社会一直败坏的啊。或许我们不会用啊，但是洪师傅要用灵学这个角度来谈我们现在处事的方式，应该是会比佛经会更清楚啊。那以前有2600年前有《道德经》啊，那事实上《道德经》在写的一个范围里面啊，谈那个君王治国的理念是非常的那个明显啊，是非常的百姓与我如刍狗啊，这个都是那个在谈一些治国理念，没有针对我们个体的想法在谈的这些东西啊。那儒家虽然是说彬彬有礼的一大堆的东西啊，但是到最后。我们这个社会啊，儒家变成有些人心术不正了，就变成虚伪了啊，就变成虚伪。要说这些东西呢，就是只有零对零的一个角度了哈。我是用零跟你零的一个对应直接的沟通。那我相信这样子的话应该是很容易去感受。很容易就去感受，这个是洪师傅所说的灵学那一直在说这个母娘圣经就是一直在谈这些事情到了近200年以来所谓的资本主义所谓的那个自由市场经济我们大概这2次大战以后2次世界大战以后，我们人变成了经济性的动物了我觉得这个是比那个战争还恐怖的事情变成经济性的动物，每天都要赚钱无穷无尽的工作，到最后不知道要怎么样到最后是那个我们的环境的败坏我们人伦基础。就是只有上跟下，没有平等的对待这些东西必须，洪师傅说必须要用灵的一个对待来处理比方说我们的灵动了，比方说我们的静坐了，每一个灵都是没有大没有小的要用很真面目的方式来面对大家是这样子不要。我们就是谈利益不要就是谈买卖洪师傅说要打破这些东西打破这些东西，就是专门在谈灵学就是洪师傅谈灵学的东西所以说那个灵学是有运用到科学的知识有运用到科学的知识，因为这些东西。从以前那个佛经来谈唯识、唯心，都是新的这一方面。那事实上200年以来，事实上
那个资本主义、自由经济是唯物的嘛？那你再怎么谈那个唯物还是至上嘛？再怎么谈，你谈就好，钱我来赚就好，大家也会这样子。但是这个观念是不对的啊！我们用灵学的角度我们用灵学的角度叫做那物中为是物中为是。你这个新的东西、是的东西，你也要去 touch 到，去谈到那个物的东西，去谈到那些科学的东西这个是，也就是说，用现代文明的科技来解决现代文明的方法我举一个例子不知道大家对这个佛经的那个八识的想法怎么样？多少有谈到嘛？八识跟丢嘛六识、七识、八识、阿赖耶识这些东西都有谈到那个1000多年前，唐三藏一直在谈那个八识归己颂，有没有人看过八识归己颂？八识不归颂就是唐三藏在印度的时候的一个精华，在谈八识，哇，写的很多的立论，写的很多，但是可以说的是，很少人看懂那不只是很少人看懂，而且要背很繁杂的东西，背很多的东西，到最后那个我们近代的人，近代的出家人，或者是研究佛学的人，还在那边渺渺茫茫，不知道怎么样。但是到了洪师傅这个时代，洪师傅要讲八识，洪师傅有一个48分钟的那个八识修行的录影带，不知道有没有看那个八识修行，洪师傅是用我们现在的知识在谈左脑右脑左脑右脑那个我们的左脑是右手操纵的右手是一些数字啦，是一些那个逻辑理论的关系的。但是我们的右脑不一样我们的灵感创造性不一样。事实上，七识八识跟这些都是有关联的有机会看看洪师傅的那个八识修行用现代的语言来谈谈我们心性的问题，谈这个就是灵性直接谈嘛，不用在那边绕那个你如果是拿起看佛经的那个八识的东西，永远就是绕在那边背，还是没办法背清楚不仅是这个东西，洪师傅还谈到了脉轮脉轮恰克拉脉轮是印度的东西，是瑜伽学派的东西那个也是古印度教啦，那个佛教它的一些很根本的东西那洪师傅用脉轮谈是用什么谈？精气神用那个三魂七魄，用我们的灵魂在谈脉轮的东西那更清楚了更清楚了那我说更清楚，对这个世界上的事情的分析，当然也会更清楚那到最后洪师傅要说，这个世界是错误的那这个世界是错误的，你用这个观念来看的话，你做事情可以做得更好。那你说你否定掉这个世界，怎么可以把事情做得更好？洪师傅要说，你看那个佛教佛教他在谈空的时候，对不对？谈空什么都没有但是谈了2500年的以后，哎呀，佛教的弟子那么多了，佛教那么兴盛竟然谈一个空，竟然会变成那么样的一个兴盛那洪师傅要谈文明的错误灵性文明的错误，因为知道这一些原本的东西，我们对事情的看法会更准确会看到真正的一个内心里面的一个东西再来就是要谈那个我们的灵学母法有时候有的别人是谈佛学佛法那洪师傅是谈灵学母法。妈妈的法力在妈妈的法不是是原本的根本大法。
有每一件事情都是有一些很根本的方式的每个人修这个修那个84000法门，但是洪师傅说那些都不重要，最重要的是母法。我们母娘的法，母娘的法是怎么样？有没有文字？没有，好好的去祈祷，好好的去沟通思想。洪师傅的文章里面，母娘圣经里面没有讲到一句话古人说的话，完完全全都是创造性的想法，完完全全都是直接对得起自己的良心，对得起自己的良知，然后跟母娘通灵讲简单就是跟母娘通灵。那事实上这个是灵光的焕发所以说如果是知道洪师傅的母娘圣经洪师傅有谈到母娘4力的母娘有4种力量，很基本的4种力量在我们的身体里面，在我们的这个世界里面这些都是基本的东西要从基本的东西，我们才能够透彻现在的社会科学、文明、物质种种的变化而不是一成不变引经据典叫古法实古不化不是这样子如果是有母法的观念，那大家也会赞同洪师傅所说的五教同源五搞东莞万法归宗大法自然这些都会如果是有这些观念的话，一定可以打破利益的思维这个困难这个困难你看今天是因为我们是住家的公坛，对不对？我们今天如果是城隍庙啦，如果是公众公坛，哪得我们这些人在那边的，对不对？利益团体一大堆的什么什么样的有头有脸的人都去了，是吧？但是我们是从很基本的东西，很深入的去谈我们的反省，谈我们的反省唯有这样子的一个反省，我们才能够打破这世界上的所有的屏障，所有的障碍所有的障碍生命的哲学地球的母法，很根本的法度你就是要宏观就是要细的思维。有些事情洪师傅今天讲这些话，你就是好好的去思考，您自家的切身的问题，您小小的问题，家人的问题还有你的事业上的问题，这些都是可以应用的。因为本身为什么会遭遇这个问题？洪师傅说本身是错误的嘛那你知道是错误的，那我们安排怎么样？收敛修移把它做好把它反转那反转的力量就是灵性的思考。灵性的思考是超越智慧的不是老师教的，不是普通人讲的。有时候你一个灵光来，你有办法一个灵感来，你有办法可以在事业上有所成就，可以在破解你的家庭的问题这些都是可以做得到的所以说洪师傅是以神的角度来看以神的角度不是以利益的出发点讲一些到最后就是这个我们现在台湾的道教我常说如果是能够上这个社会的新闻版面，只有4个字而已：骗财骗色。只有这样子不好的东西才上那其他有没有谈到心灵富师很好的东西都没有这个东西，所以说要有一个神的角度用神的角度，用高超的角度来看这个世界来就事关怀那洪师傅认为说，其实上根本的世界上的
的问题还是出自于那一个男人的情势真的是男人的情势。洪师傅蛮赞成那个母系社会那一种很柔软角度的一个能够周旋这个世界的那个社会的和谐洪师傅很赞同这些东西我们如果是有一些很根本的东西，就不用那么多的法律去约束我们我们生存的空间就会更大那我们必须要去做一个发酵的一个动作必须要做一个发酵的动作再来我们要那个谈到那个修道，谈到那个修道，那事实上在台湾或是在世界像洪师傅这种人已经很少了洪师傅已经是走1年了幸好有我的好朋友吴医师九美夫妇陪1年呢他们家的那个车子的油是加水的，都不用钱的都不用钱了，陪1年从去年9月10月开始，这样去那个社子去新庄去台北都不用钱了事实上谁有办法你想想那个到底洪师傅想要表达什么，想要做什么那为什么要说这些东西，对不对因为是真正的要唤醒迷津真正要唤醒迷津。我说那个信母娘没有门槛，不用有门槛，要怎么样都可以。你坐着听也好，你躺着听也好，对不对？你在那边也可以我有一个师姐认识一个师姐也认识好久了，常常跟她开玩笑。我做的那个母娘的录影带40几分钟，有没有人看的？事实上我是做的很辛苦的这个师姐我常常逗她她住那个台北那个师姐你那个母娘的录影带，洪师傅的母娘的录影带看了没？她说还没看后来我又经过了1个月又问说母娘的录影带看了没？她说照顾小孩子忙还没有看这个师姐也是修母娘的前几天我说要集会了，我又跟她打招呼又问她说看了没她说那个等下个星期有空的时候再跟你看但是我说潜移默化，我说母娘道的东西没有硬性规定的也不是说这个师姐看了我就很高兴怎么样，只不过是刚好顺水推舟去做这些事情但是不知道洪师傅在做什么，不知道洪师傅的那个天命大概就是这个也很难讲，为什么长大了变成这样子变成在传道了但是我发现说，我做这个工作我做的称心如意晚上都很好睡觉这个也是那个很好笑所以说那个修道我要讲的是现在的修道跟以前不一样以前那个茶余饭后有人听你那个传道，现在不可能了。我说是浅碟型，好像那盘子很浅好像我们那个手机一样我们这个手机看的就是那几个字你说要洪师傅的那个母娘圣经是30万字你说要写很长，人家不要看人家就是看几个字这样子，那到最后是怎么样子您那个大家想要看那个我们feedback我们就是传递资讯给人家看那个洪师傅虽然说那个一直在做这些事情但是也拜了那个网络的讯息以前传道的人
那个在电视上传道的人必须要卖药的必须要做广告的卖什么香怎么样要赚钱，要维持他的那个电视台的生意那洪师傅几乎不用有那个影带的那个 YouTube 看的人现在已经那个超过60万总共有60万的人，全世界看过那个洪师傅的眼袋也就是说引迷入悟，因为一波没有这样子的点醒，那这世界上还以为说，那我们明天再继续工作那个一切没有事情。但是今天洪叔跟你讲，晚上你就好好的去思考一下这个叫睡前静坐，你好好的思考。也不用思考国家大事了思考你自己的身心灵就是睡前静坐20分，坐着好好的想自己的事情，好好想家人的事情，好好想未来的事情。你有想有思考，我们人就是因为没有思考，没有想才会闹得到今天会变成这个情况，到最后就是全部被所有的那个很大的企业很有系统组织的那个企业在控制一定到最后全世界一定会归一个大企业这个是很令我们那个必须要好好的深思反省。但是世界上的人总是迷惘的但是我们是要说和光同尘和光同尘虽然是迷惘的，但是我们也要合在一起合在一起怎么样？我们认为是说那个大家有惰性也没有关系我们必须要那个去了解这个生命的来龙去脉，必须要去从那个内心里面去做反省的工作唯有反省你才有可能进步这个是一定要这么做那这里磁场非常好磁场非常好道要与时俱进要清净，要反省。那不只是这样子，所说的明心见性六祖慧能一直在讲明心见性，但明心见性还不是终点还不是目的。那有人说明心见性难事实上是文字的一些搅和了。你看一些文字，明心见性根本就不是用文字去看的，你再看100本书都没办法用。你明心见性，你是要去体验大自然你是要去静坐反省，体验大自然，才有办法明心见性，才有办法看自己的本性。文字没办法看得到那不只是这样，灵学的触地五年的触地是要先知先觉，身体身感要有知觉。为什么要有知觉？因为我们灵因为我们有那个感觉我们灵动是要做什么？是充实我们那个身体不只是充实身体，因为你身体摆动的时候，我们这个那个脑的循环，我们那个灵感会更好会更好。这个才是真正灵动的目的而不是绕完了以后不知道在做什么那这些基本五娘的东西这些基本洪师把它带进去一个比较深层、比较高层的东西，事实上是反省事实上是反省就可以看到那个真面目我们人的真面目要唤醒现实生活这以外的心灵空间唯有我们有自己的心灵空间，我们做事，我们心灵的触地，这个是我们来到寺庙公坛的目的那诵经是一个很好的事情听道也是一个很好的事情透过诵经透过心灵的那个浸染
啊，我们会得到更深一层的那个感觉啊。这个就是洪师傅所说的唤醒迷津我们能够即刻的开悟即刻的开悟所以说那个也要奉劝事实上那个修道也有一些负面的东西修道不应牵涉到金钱的问题不应牵涉到感情的问题不应牵涉到自己那个自我自大的问题，这些问题都不应该要牵涉是一个很很温雅，然后很实在的来修道这样子，我们透过静坐透过反省，透过静的力量我们还会更显我们讲到这里我们要做2件事情。第一件事情是有师兄师姐，请他来跟我们分享一下、讲话的如果没有，我们就静坐5分钟，我们用很静的一个方式来静坐5分钟来做一个我们演讲会的一个段落。完了以后，我们想要做灵动拜母娘的，我们又启动另外一个动的世界，好不好？有没有师兄师姐要上来讲话的 ？OK 好，那我们现在静一下，用5分钟的时间，我们要手来，有没有？我们来用5分钟的时间，我们来静一下，修我们心，修我们的灵等一下要动再动闭着眼睛好好的沉淀借着洪师傅的那个。我们现在师兄师姐站起来向母娘及诸位神佛来问讯一鞠躬，再鞠躬，3鞠躬。我们现在那个第2个阶段，我们要做灵动那个旁边散开中间留位置师兄你先来。今日来到丽雅师姐的道场真正讲非常的圆满而且我们的人员那个大家都非常的热忱相信母娘母娘的那个道场母娘的道理指日可待也当宣扬到全世界。右手来画一下，耶，来耶。